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帅狗元气，与你同在。今天呢，笑狗想跟大家聊聊最近在 ACG 界一个蛮火的话题哦，就是 Jump 少年呢跟 Marvel 要合作了。哇塞，对一个喜欢美漫又喜欢日漫的观众来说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好消息哦。而且，帅狗特别在意这条消息，原因就是因为负责这个刊物的第一集跟最后一集的绘师，应该说作者啊。就是高桥和希，我们终于要在 Marvel 开面看到青眼救吉龙了吗？好兴奋啊，真的好兴奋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帅狗会跟大家聊聊一下这个作品目前已释出的细节，然后也会有一些剧透的成分哦。所以如果说怕被剧透的朋友呢，请现在离开这支影片哦。然后数三声，我们就开始吧。三、二、一。那这次合作呢，主要是 Marvel 派特使啊，然后到 Jump 那边直接进行协谈。那谈完之后呢 ，Jump 这边准备推出六位绘师哦。像高桥和希是其中一位，还有水野、秋野，会是很多。那作品我并不是全部都读过，我这边提供的图片给大家参考。反正这些绘师呢，会参与这次的短片连载的制作。这有点像美漫的工作模式哦，就是刊呢不会是一个绘师处理，就从头到尾处理完，中间会换其他绘师来绘制这些漫画人物。所以有些时候人物长相会跟你想象中的不太一样。那目前释出的消息，这些漫画全都是免费的，所以如果各位观众感兴趣的话，可以透过我影片置顶的连结呢。找漫画来看，那第一集带出来的人物就是钢铁人跟蜘蛛人。非常有趣的是呢，我觉得这蜘蛛人画的造型有点汤姆·荷兰的感觉哦。你看那个发线，跟他的脸型，对他有给我呢现在小蜘蛛的既视感哦。那旁边女主角呢，你跟我说她不是杏子，我还真的无法相信。而且漫画中还有一幕是高桥老师发糖哦，这边可以看到陈志胜跟孔雀舞，呵呵，虽然不是他们本人啊，不过像是高桥和希画的，而且还是这两个形状。对老读者来说是一件非常值得高兴的事情啊。这样解说顺序不太对，我还是从头开始讲好了。故事一开始呢，钢铁人收到一个邀请，一个叫海王的男人邀请钢铁人到日本去玩他开发的游戏。海王，这不就是海马的自肥吗？海王是一位天才科学家，他设计了很多数位游戏可以玩，也设计一款新的卡牌游戏。那邀请 Tony Stark 来玩游戏的人就是海王的女儿，那小蜘蛛也跟过来了。小蜘蛛听到钢铁人来玩，他也非常兴奋，说：“哎，这游戏超好玩，像全世界很流行，我要跟过来这样。”那一到活动现场啊，酷似贾克阿托拉斯的海王就出现了。他带着满满的中二病呢，出现在所有玩家面前，然后高喊说：“啊，我今天带来一个最新的技术，低技术啊，低科技，大家可以来试玩。有谁想试玩呢？”那托尼旁边的小弟弟呢？你跟我说他不是龟平吗？对，我觉得他是龟平。龟平马上举手说：“哎，我想玩。”海王就很兴奋说：“来，这个小弟弟，还有你旁边的 Tony Stark 一起上来玩。”啊 ，Tony 就这样莫名其妙被自己旁边的人给坑了。坑上去之后呢，海王拿出新的卡片，然后跟他说：“哎，这也是新卡，你可以拿走，只要你赢的话。”那游戏规则很简单，你只要拿着这张卡一分钟，他只要没掉就会赢。好，那 Tony 就当然接受了挑战。那游戏一开始 ，Tony 被一股他看不到的力量擒住了脖子，然后被抬到了空中。Tony 就哎，怎么回事？这力量怎么回事呢？那接着海王解除那隐藏啊，我们就看到一只怪物掐着 Tony 的脖子。这个怪物有那么熊熊那么一点点哇，白龙的既视感啊。Tony 发现还被次元的怪物捆住了脖子，然后快要撑不住，拿不住卡片啊。接着 Tony 呢启动了钢铁人的手推，想用钢铁人推进力支撑住，让他不要输到这款游戏。可是海王就警告他，要是喷射可能会伤害到这里的其他观众，而且也会烧掉卡片，当下就算他输了。所以托尼最后是没有启动钢铁人的武装的，直接硬盯盯了一分钟，他没有输，只是气喘如牛。然后活动结束之后呢，海王的女儿就告诉托尼啦：“我之所以找你来，是希望你可以救我爸爸。我爸爸本来是个很温柔的人，但不知道为什么他突然之间，就变成坏蛋。他自从拿了一张卡之后，他整个人就……”走歪了，那托尼也就很爽朗答应他，没问题，这个忙我帮定。下一幕就是小蜘蛛潜入海王的办公室，然后他看到海王在跟他的卡片 talk 啊，原来这卡片呢是另外一个次元的电子精灵哦，他们想要透过海王呢侵略这个世界。那这个阴谋呢被小蜘蛛听到啊，小蜘蛛抢走海王的卡片，然后准备拍拍屁股走人。海王看着呛秋小蜘蛛说：“你以为我这张卡吗？不，并没有，我还有好几张卡，我身上有80张卡。”所以原本想搞侵略的小蜘蛛呢，把自己暴露在危险之中。好，以上大概就是第一章的内容了。那结合第一期呢，会有7章这样的短片啊，完结这个故事。这7章刚好是美漫一个事件的故事数量哦。那么我期待接下来 Secret Reverse 发展哦。话说高桥游戏这种游戏王走红之后呢，他光是靠游戏王的分润，他就不需要再画漫画了，整天爽捞。那之后他就是闭关修行，一直练自己的画技。啊，这次的新作品端出来之后呢，他画的东西真的越来越有美漫的味道了。
道大家看的习不习惯，因为跟最早我们看游戏王的造型是有很大的落差的。最早游戏王的造型，它画到后来呢，不是最早啊，就是游戏王画到后来，那个37左右，它的人物已经定型了。而且高桥一些自己漫画前面的开头也有说，以前看漫画人物，它会随着画的越来越多，人物的造型跟一开始不一样。那游戏王也是有这种现象。那游戏王到最后期，高桥一些画的算是方方正正的，但到了这次啊，《Secret Reverse》人物又变得没有以前那么的正啊，那么端正，所以我觉得有些观众可能看了会不习惯。但站在艺术角度来欣赏的话，我觉得高桥和希画出了自己的一个风格。坦白说，我看下来感觉跟JoJo有点像，或许有的人会觉得比较重口，但我自己是蛮热见的。那以上就是这次我想跟大家分享的 Jump 跟 Marvel 合作的新刊，非常的棒。说明将来我们游戏王卡有机会看到钢铁人或蜘蛛人的卡片，哇，收爆！那影片之后我会放一个最近玩 Do Link 的实况的精华，因为有几段我觉得真的太好笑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留下来看完。如果大家觉得这实况精华很有趣的话呢，欢迎 follow 帅狗的游戏频道。那最近我会在脸书直播，大家可以跟上来。好，看精华 ，Go！ 极神上线，是时候该验一波。哦，既然英文不习惯，我选个跟日文听起来比较像的语言来听，所以我选韩文。可是你听哦，我现在选的是韩文哦，你看哦。This duel's about to hit the fast lane with Jack Atlas. 这种杰克的声音你们能够接受吗？但你们听卡莉。날만나러와줘 Jack. 是不是？我不知道出了什么事，我载到的是阉割版吗？还是说他现在真的国际版就是这个样子？这个声音我实在是有点不能忍啊！不行，听这语音，我们就用卡莉啦。这个语音听起来还是舒服一点。来，抽 ，Yes， 极神。回应天空的召唤，我知道你们想看更嗜血的，没有氪金你们不要，对不对？我氪个60块，真的超飞、欸。好，缺了 S 的阿卡，我想要龙，我想要龙。啊！星光天使，欸、其实这包我比较想抽的，反而是这个新泰龙，新泰龙很帅。看实卡的话，你一瞬间还认不出他的头在哪里。那如果我组一副新泰龙的牌组，然后可以把对方炸掉，就叫新泰炸裂牌组。哦，各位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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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定会抽出的。对，来了来了，哇，开门狗，魔法卡堕天使的棒主 ，UA 系统我不认识。哦，有东西要来了，库鲁，装甲破坏者，我先，哎，这张卡我记得谁用的，我忘了，跳过。这个脸有点崩是不是？这脸，啊。迅捷大仓鼠，为什么看到这老鼠就想到JoJo第三季的那一只，把杂瓦鲁斗打不是打趴、啊，虐杂瓦鲁斗的那只老鼠。那、啊、算了，继续抽，来再十抽。哦，没有发光，装甲破坏者。哦，难道说三个小精灵？我 OK， 再十包。哦，小精灵，好啊，没东西啊，上面 bling bling 的，我还以为会出什么好东西。强力打击者，妈、啊，超没意思！哦，三个小精灵，看一下，哦，卡莉，有东西吗？呀，你搞那么多动画，就什么都没有。哎、欸，已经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白叫了。哦 ，S 啊，高能，这什么锤头龙？哦，天啊，我抽了几包啊，各位，我已经开了几包，40包了，已经开了四分之一。赶快，哦，埃及文出现了，这个出现什么卡呢？啊！不要这样啊！哦，三个小精灵，来来来来来！哦，神狙哎、欸，神狙是空台的时候直接特照嘛？哦，各位，大奖大奖，什么东西来了？哦，融合，干！不会吧？不，融合颜色不对，不、哦、颜色不对。哦，这十包，看这十包好像可以哦。效果怪兽，感觉是他了，或是他了，不，哎，长得蛮漂亮的。其实我觉得玩这游戏运气好，就是你现在前100包把 UR 开光，然后再开啊。哦，白色的，哦，新泰龙开出来了，哦耶！哦耶！我跟心态炸裂了，可以斜抽，抽法单包一包抽，不要一包一包抽，抽哭出来哦！哎呦，命运女郎！哦哦，卡莉，你看到了什么？好，
哦哦哦，他对我眨眼，哇、哦，小精灵变大了，哇、哦，小精灵影分身，这好像有东西哦，哦，干，都抽不到命运女郎，真的假的 ？AD Louis，Hello， 哦，后面颜色好像对喽 ，It's up， 呀呀嘎嘎嘎嘎。哦哦哦哦，小精灵又对我眨了个媚眼，哦，又变大又影分身，这个又要骗我吗？哦，埃及文哎，各位观众，我觉得我该相信一波，好吗？我真的觉得我该相信一波。直接看最后一张，哦，颜色好像对喽，颜色好像对喽，奥丁，奥丁，哦，耶！对了，对了，对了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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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颜色对了啊，奥丁请出来了，我有奥丁啊。在 Marvel 宇宙里面最不会做事的神啊，所有锅丢给自己的小孩啊，整天坐在那，然后在该做事就凉透啦。欸，不过我觉得我得继续开，因为这张卡很强，这张卡超强，蛮想把这张卡拼出来的。好，最后十包拼一下，拼不出来就算了。拼三枪，哦，颜色不对，怎么是你呀？怎么是你呀？我要，我想拼三枪啊！啊，没了！啊，哦，圣枪，圣枪，圣，颜色不对。哦，圣枪，圣枪，颜色不对。最后一包，我靠！哦，等下，等，圣枪，圣枪，圣，哇！卡，我颜色对了，不是。你不要，你应该是不要给我这个希望吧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支影片的全部内容，希望各位喜欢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请帮我照顾一下两大魔王，订阅有个铃铛。目前哦，订阅人数只要在10000，女王就会画一组新的订阅有个铃铛啊。那如果觉得帅狗的频道不错，想赞助我或者想解锁一些简单的小福利，也欢迎加入帅狗的频道会员哦。我期待看到各位加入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啦 ，See you。